英国送来了远程巡航导弹，乌克兰的大反攻要出结果了吗？大家好，我是施涛。根据英国方面最新的报道英国确认已经开始向乌克兰交付风暴阴影远程巡航导弹。那么这可能就是前几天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声称的某些关键的国外军事援助还没有到位乌克兰还不能开始大反攻的这么一个原因。那么有人就分析认为这一些风暴阴影巡航导弹到位之后乌克兰很有可能就此吹响反攻的号角。那么这个风暴阴影巡航导弹是英法联合研制的一款巡航导弹。那么它的射程是大概300到400多公里这么一个范围。那么是要由这个战斗机在空中来进行发射。法国用的是他们的这个幻影系列以及最新的这个阵风战斗机来发射。那么英国呢用的是台风战机来发射。那么大家都会发现这一些战机实际上在乌克兰军队里面并没有装备。当然了，这也难不倒现在已经是这个有很多野路子的乌克兰空军根据推测乌克兰空军可以用他们仅存的不多的这个苏24战斗轰炸机挂载2枚风暴阴影，用他们的这个米格29在机腹部挂载1枚风暴阴影完成这个发射。实际上在有利的条件下，乌克兰可以突破这个风暴阴影巡航导弹的射程，利用飞机的射程赋予这个导弹更远的一个打击范围，实际上是有可能打击到目前俄罗斯身处的一些战略目标节点的。也就是说，英国这一次给的这个风暴阴影巡航导弹，实际上是再次突破了之前所谓的不能援助乌克兰远程武器的这么一个大家默契的一个事情。那么在之前英国也对自己的援助做出过解释说他们限制了乌克兰只能用这个风暴阴影来打击在乌克兰领土上的敌军。当然了，大家也都知道这种话听听也就罢了。之前美国援助这个海马斯的时候也是这么说的，结果呢，乌克兰不还是一样利用美国援助的远程弹药，利用北约提供的情报，那还是打击了俄罗斯本土的一些目标。那么这一次我们就会发现英国再次用一个关键的时点上的关键装备，打破了之前所谓的一些条条框框。那么之前英国就通过援助乌克兰挑战者2型坦克突破了这个西方坦克先进坦克不能援助乌克兰的这么一个限制，也导致了所谓的这个包括豹2系列，包括了美国的 M1A2都被援助给乌克兰的这么一个结果。那么这一次英国恐怕又会成为关键的这个捅破窗户纸的这根手指头。不过我们要说英国援助的这些导弹，其实它的作用我们还是要打一个问号的。这关键的原因就在于我们说所有的技术装备再怎么先进，那必须要以一定的数量作为基础。这个风暴阴影这个巡航导弹，它是具有一定的隐身能力的，性能总体上确实还是不错的具备了这个21世纪初比较先进的水平。那么在之前这个法国打击这个利比亚的时候也出现过也使用过。但是我们要说，再好的武器数量不够，那也是这个效果要打折扣的。英国自己的库存里面的这个风暴阴影不过100枚左右也就是说他自己兜里的东西都有限，他即便是倾囊而出全给乌克兰，乌克兰能拿到的导弹那也是有限的。再者我们要说，这个风暴阴影导弹虽然说它有一定的隐身能力但是它毕竟是一款亚音速的导弹。如果俄罗斯方面组织起相对有效的这个防空网络来说，那么这一款导弹它无论是在发现上还是在拦截上，那也并不是那么的难特别是以俄罗斯装备的 S400 这个系统的性能是完全能够拦截掉这款导弹的。因此我们说英国的这一次援助，与其说是给了一批杀手锏，不如说是打开了未来的想象空间。本身俄乌冲突，英国当时就扮演了一个不太光彩的角色，可以说是这个激化俄乌冲突当时非常关键的一环。那么在俄乌冲突爆发之后，英国也是可以说是全世界最积极的援助乌克兰方面的这么一股势力，本质目的就是要通过俄乌冲突搞乱欧洲。那么显然
在搅乱俄乌冲突这件事情上，英国已经成功了。因此，对英国来说，最大的一个利益的点就在于俄乌要继续打下去，欧洲要继续乱下去，只有这样，他才能够趁乱获取自己更大的利益。那么我们看这一次援助的这个巡航导弹，恐怕战场上的作用有限，但是在政治上的作用那就会被放大许多倍。大家对这期话题有什么看法？欢迎在评论区和我交流，也感谢您的关注、点赞、转发支持。咱们下期再见。